我是龙女赛亚，和人类生了三个孩子，结果全是鸭子。你不觉得我们长得很像吗？居然用鸭蛋糊弄我，你这个骗子。哎，看来是真生气了。爱德华殿下，敌军来犯，王国需要你。我们是最强大的龙族，你要学会享受孤独。我别怕，我可以做你永远的玩伴。但龙的记性都不太好，你千万不要把我给忘了。啊！先背弃月天的骗子，原来是我呀！王子受伤了！可恶，敌方人数太多了！快，杀了他！巨龙！啊！三牙！儿时的约定，我记起来了，还算数吗？当然算，不过我不想当玩伴了，我只想做赛亚的爱人。可如果我又忘了你怎么办？无论多少次，我都会帮你记起来的。